女孩是一只生性凶猛的野狼人，可今天她却遇到了自己的同类。女孩先是微微一愣，随即就发出了野兽般的嚎叫。看着狼人特有的沟通方式，尼克顿时就被惊得愣在原地。毕竟这种场景他还是头一回见。今天就为大家带来格林故事《长发狼女》。这天，一对年轻情侣为了寻求刺激，便跑来深山老林里进行探险。男孩刚想 kiss 一下，可下一秒 Get down on the ground. Get down on the ground. No, no, please. 就这样，两人直接被光头男抓回了营地。他们想要刺激，但没想到竟然会这么刺激，因为光头男是一名通缉犯，身上更是背着几条人命，于是就躲进老林里种植起了鸦片。担心自己行踪受到泄露，光头男拿起猎枪就要干掉两人。可也就在这时，旁边林子里突然传来一阵异响，而这也引起了光头男的注意。他端着猎枪四处查看，但却并没发现任何异常。可下一秒，也才几秒钟的时间，很快草丛里就没了动静。此时女孩抬头发现帐篷里有个黑影不断闪动，似乎在寻找什么。来不及多想，两人赶忙解开对方绳子，他们一路狂奔，再也不要他喵的什么刺激了，连夜就逃出了这片深山老林。第二天一早，尼克小黑当即赶到了案发现场，检查发现光头男的脖子被彻底勒断，而勒断他脖子的很像是绳子一类的凶器。但奇怪的是，谁又能徒手干掉一个手持猎枪的壮汉呢？可也就在这时，敏锐的尼克看到光头男的衣领上竟然有一根很长的头发，而这显然不是光头男自己的。与此同时，营地的警官也发现了异常，帐篷里的生活用品全都没了，反倒是钱包还留在那里。难道凶手只是为了这些生活用品吗？貌似也只有野人才会这么干吧。尼克总感觉遗漏了什么，于是又折返回去搜集线索。可也就在这时，似乎有什么东西一闪而过。来不及多想，尼克二话不说就追了上去，因为这很可能就是杀害光头的凶手。尼克隐约间看到，那好像是一个扎着长辫子的女狼人，难道这和狼人有关？随后，尼克当即找到那对情侣了解情况。据两人介绍，他们听到了类似野兽的咆哮声，那根本就不像是正常人类发出的声音，而这也让尼克更加确定，他当时看到的正是狼人。回到警局，很快老吴那边就有了重大发现，他对现场的那根头发做了化验，头发是一个名叫霍利的女孩的。小黑对此很是惊讶，因为当年这个案子正是他负责的。霍利是被收养的孩子，9年前在自家后院离奇失踪，他搜查过很多地方，但却始终没发现霍利的踪影。可他怎么会出现在深山老林里呢？他们当即决定将两起案件合并调查。随后，尼克再次找到万能的狼哥，而狼哥过得也着实潇洒，竟在家里玩弄起了他心爱的小火车，宛然像是一个没长大的孩子。但尼克可没心思陪他玩耍。他当即拿出霍利的照片，想要狼哥充当警犬，帮他找到这个狼人女孩。可当听了女孩的遭遇后，狼哥顿时就变得严肃起来。他提醒尼克，女孩独自在森林里生活了9年，根本没有受到人类社会的熏陶，她的骨子里都充满了狼的凶性。即便同为狼人的他，也很可能不是野狼人的对手。可当看到女孩可爱的面孔，狼哥也只好答应下来。I think she might be wounded. That doesn't make it better. 第二天一早，尼克便带着狼哥来到了那片森林，而狼哥不愧是一只优秀的警犬，很快就嗅到狼人的一丝气味。他确定他们已经进入了女狼人的领地。果不其然，下一秒他就看到女狼人的身影。来不及多想，两人二话不说就追了上去。眼看两人紧追不舍，无奈下，女狼人只好停下脚步，发出警告。一阵惊讶过后，两人当即又开始追了上去。可才一个眨眼的功夫，女狼人竟突然没了踪影。狼哥觉得很是奇怪，明明她的气味还在，怎么会找不到人呢？可也就在这时，两人抬头一看，在这棵参天大树上，竟然还架着一座小木屋。看来女狼人就躲在上面。I think I should probably go first. Yeah, you got this one. 狼哥自告奋勇的就爬了上去，毕竟尼克上去很可能会被女狼人撕个稀碎。爬到木屋，狼哥偷偷瞄了一眼，他轻声告诉尼克，女狼人好像是晕了过去。狼哥小心的上前查探，掀开衣服一看，发现他腹部有处子弹擦伤，显然是被光头男伤的。可下一秒，狼人霍利突然醒了过来。
一阵安抚过后，虚弱的霍利这才恢复了平静。另一边，小黑也开车来到霍利的养母家中，他想知道霍利是否去过森林。据养母介绍，女儿从小就喜欢露营，因此她和丈夫就带女儿去过几次。他们还特意从邻居大毛那里借了装备。女儿失踪不久，大毛就搬走了，没几年丈夫也去世了。至于露营的具体地点，由于时间太久，她现在也记不清了。Thank you very much for your time. If you can think of anything else that might help us, please call me. 小黑觉得邻居大毛很是可疑，当即就让老吴查询了大毛资料。资料显示，霍利失踪的当天，大毛刚好去森林里露营了，腿上还被野狗咬下来一块肉。但奇怪的是，他并没在附近的医院就诊，而是去了100多公里外的另一家医院。可他为何强忍剧痛开车跑那么远呢？为了搞清缘由，小黑两人当即来到大毛家中。可他非但不记得自己的露营地点，就连为何跑那么远就医，此刻的他也说不清楚。虽然大毛很是可疑，但也得需要确切的证据。另一边，尼克两人给霍利做了包扎。可也就在这时，尼克看到一个写着大毛名字的器材箱，难道大毛还曾在这里露营过？随后，尼克开车将霍利送回家中，看着9年未见的女儿，养母顿时就泪如泉涌。她一直将霍利视如己出，她以为女儿遇害了，不曾想9年后还有重逢的机会。霍利拿出一个粉红发卡，而这个发卡正是养母当年送给他的。虽然他过了整整9年的野人生活，但这个发卡他却一直带在身边。也正是这个发卡，才能让他在孤寂的森林里支撑到了现在。故事的最后，霍利指认出了拐走他的大毛。原来当年的大毛想要对他图谋不轨，却不料激活了霍利的狼人血脉，还被他咬下来一块肉。大毛最终受到了法律的严惩，这可真是应了那句老话：正义或许会迟到，但是从来都不会缺席。